上海电视节有一个重大的这个选票活动，就是白玉兰奖。白玉兰奖里面呢，最重要的当然是最佳电视剧和最佳电视剧男女主角。啊，这一次呢，于和伟于老师终于凭借《觉醒年代》啊拿到了最佳男主角。跟他竞争的人其实蛮多的，尤其是我最近集中都在看这些戏，特别是庄台当中呢，实际上，男主角演的是，比较对小人物的这种刻画是比较到位的，而于和伟的这个角色呢，和他相比呢，却是透着一种骄傲啊！从头到尾我就看着的是一种骄傲。陈独秀的性格是不是这样的呢？是不是这样的一种乖张啊？这样的，我总觉得和我自己的理解不太一样。当然，可能历史人家就是这样的。所以演一个人，你塑造的这个角色，他应该是什么样的？当然，这是导演的意图。那于和伟于老师按他的理解去演成这样，自然透露的是演技了得啊，所以最后还是要恭喜于老师拿下最佳男主角，也要恭喜《觉醒年代》。